你昨晚去哪儿了？一宿没回家，跟我俩玩离家出走呢。我看你爸你妈去了，他俩买点好吃的。你可别在这扒瞎了，谁信呢？你骗得了别人，你还能骗得了我呀？啊，咱俩刚处对象的时候，你去我家，你啥时候买过东西？你是我这辈子见过最抠的老爷们，你知不知道？就你那汗毛掉地下，恨不得都捡起来抠后牙再扔。我告诉你，你就是兜里没钱了，上我爸我妈那蹭酒去了。再说你长没长心呢？那我爸那都啥样了，你还跟他喝呀？那都迎风淌眼泪，尿尿刺脚背了，糖尿病都80多个加号了，都恨不得尿冰糖雪梨了。哎呦我的妈呀！我告诉你啊，你活到现在就凭你那三个信念：第一，坚持；第二，不要脸；第三，你他妈是坚持不要脸呢！你就把不要脸这三个字都发挥到极致了。我爸喝没喝多？他现在还没醒呢。你是不是越来越不要脸了啊？我不让你给我打电话，你可倒好，你给120打电话，那120打电话说让我来接你，你可真有面子呀你。回头好好谢谢人家警察叔叔。那谁让给你打电话你不接来的？你别给我俩整的没用的，跟谁喝的？我那三个朋友。你，我跟你说多少回了，你别跟你那三个朋友喝酒，你咋就不听呢？咋回事不知道吗？啊，那一个脑血栓前兆的，两个高血压的。跟你喝酒之前恨不得先扎针再吃药的，再给你俩推杯换盏。你说你真要把他们仨喝走了，那孤儿寡母来找我要人我咋说呀？啊，我就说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，常在酒桌坐，早日登极乐，这事别找我，白酒惹的祸。我求求你了，别跟他们仨喝了行不行？你就当放他们三个一马。我都知道了。这都几点了你才想起来回家呀？跟朋友喝点酒你别磨叽啊。就你那熊样你还有朋友啊？你是不是就两个朋友啊？一只狐一条狗，看着酒就不想走。你说你一天三顿这么喝，啥正事也不干，你能有啥朋友？行，就算是你有朋友，那也是闻着酒味过来的一帮臭味相同的酒界小咖了。再说就你那几个朋友我还不了解吗？啊，那一个一个长得像西游记里边的妖精似的，就有一个哎，长得还有那么一点正面人物的气质，还是个毛脸雷公嘴，该死的弼马温，我看着他们我都要把他们收了，吓死姐姐了，我他妈以为复仇者联盟来了呢，我没喝酒看着他们都想吐，没死。